哇塞，这几天下雨啊，都没有来地里摘黄瓜。看我家黄瓜都老了，这么大，还有没有嫩的？找一下。唉，我都找了一圈了，也没看到一个嫩的，还是进去找一找吧。哇，这个黄瓜怎么长成这样？这两个黄瓜都长得好丑啊！唉，这有一个也老了。下面也还有一个，也是老的。我想打两个嫩的。哎，这有一个，不过看上去好像太小了，摘了会不会被骂呀？管它呢，先摘了再说。哎，虽然这个老了吧，但是也得把它摘回去，要不然在树上也没什么用了。把它摘回去，等一下拿回家喂猪吧。哎呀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总算逮了一个嫩的，这个还不错吧，看上去挺漂亮的，而且还蛮嫩的。看摘了这么多，全是老黄瓜，就这么两个嫩的，还有一个这么小，都被我给它摘下来了。其实这里也还有一个嫩的，但是我嫌它太小了，等它长几天吧，长大一点再来摘。哇塞，这么高还有一个。好像有点摘不到哎，不过这个黄瓜还蛮嫩的，想个办法把它扯下来。嘿，哇，等一下会不会把它扯断呀？扯个黄瓜怎么这么费劲啊？哎，还好，总算把它给摘下来了，还是蛮嫩的啊！满满的一桶，可惜全都是老的。那个黄瓜那么老了，还洗来干嘛？哎呀，我拿去喂猪嘛。喂猪丢了呀？猪能吃这个吗？猪什么不能吃嘛？你这个人真是搞笑的很。那喂猪还洗什么洗呀？那有泥巴呀，洗一下好一点嘛。你看，你还说它不吃，哪里不吃啊？还吃那么香，你看到没？太多了，你应该一次喂一点点。这里还多啊？这是猪哎，不是你。你肯定吃的话嫌多了，你看看，等一下就没了。你看吃的多香。